毛主席在1962年说，我想了10天10夜，想不出尼赫鲁究竟要干什么。其实尼赫鲁要干什么，毛主席是非常清楚的。印度是一个极其分裂的散装组织，多民族多语言多宗教，可以说是由英国创造的一个国家。尼赫鲁野心勃勃地想要集权，想要青史留名，把印度打造成一个一流国家，成为不结盟国家的领袖。最大的问题就是印度没有共识，于是尼赫鲁想的办法就是给印度找一个外部敌人，想去通过侵略中国来获得功勋与威望，再以此为基础在印度进行强力改革。可惜尼赫鲁打错了算盘，找错了对象，面对印度的侵略中国奋起反击，印度一溃千里，尼赫鲁一蹶不振，印度也成了被打断脊梁骨的赖皮狗，所谓不结盟国家的领袖成为一个笑话，印度彻底丧失国运，尼赫鲁郁郁而终。印度是小号的美国，美国是大号的印度。今天特朗普的处境和当时的尼赫鲁有点类似，特朗普重回白宫，信心爆棚，妄图按照自己的意志对美国进行所谓的改革，改组美国的董事会，制定美国分赃的新利益规则。特朗普要成为新罗马帝国的凯撒，要让自己的家族成为美国的顶流，可惜他注定是要失败的。且不说他会得罪军工复合体和金融财阀，就马斯克野心勃勃的成本削减计划，预示着短期内要裁减掉超过10名美国公务员，特朗普所有的计划都将面临重重危机。我就说个最简单的，特朗普说要发布史上最严驱逐令，对非法移民赶尽杀绝。知道这意味着什么吗？美国现在有超过1000万非法移民，这些移民都在美国打黑工，让美国的低端制造业还能苟延残喘。根据美国统计局的数据，美国农业的雇工中至少雇佣了超过 60% 的非法移民，这些非法移民拿着红脖子1/5甚至更低的工资，否则美国怎么可能用200万人干出全球产出最大的农业。美国的经济学家已经发出警告，特朗普上台如果加关税，必然爆发通货膨胀，加上驱逐非法移民，必然导致成本飙升，经济危机进一步加重，仅仅是时间问题。可是在特朗普看来，这都不叫事，他不仅要动军工复合体，他还要动美联储，要求美联储主席辞职。我们都知道一句话，事已密成，言已懈怠，成于心思，谋于深思。特朗普还没正式上班呢，就已经迫不及待地喊得全天下都知道了，闹得鸡飞狗跳。他这种所谓的改革最终只能是一个笑话。当然特朗普也不是纯傻子，他这么干，美国各界必然强力反弹，共和党蠢蠢欲动，佩洛西恨不得上来撕碎了他。那么特朗普现在要做的就是要树立自己的绝对权威，要将共和党改造成自己的马嘎党，而自己就是元首了。所以他这次的官员任命和提名非常简单，就是不问履历，不看能力，只看忠诚。简单点说，只要会舔，特朗普就给官做。这次提名的从国防部长到国务卿等各级官员，都是一水的反华强硬派，一个比一个嚣张，都可以说是小特朗普。最典型的就是提名的新的美国国防部长，这个岗位有多重要，就一句话，和特朗普一起掌控核按钮的人，这个人叫海格塞斯，今年45岁，是福克斯新闻电视主持人，平时经常报道特朗普的正面形象，是他的忠诚粉丝，这让特朗普心花怒放，所以一开心就让他转身变成了国防部长。当然海格塞斯也不是完全没有从军经验，多年前曾在美军服役，官至上尉排长。你想想看，以后在美国参谋部，一堆的四星上将给一名上尉排长汇报工作，画面多么感人。海格塞斯经常在各种场合发表极其强硬的言论，说要和伊朗开战，彻底打败伊朗。特朗普听了眉花眼笑，说这就对了，你就是我的好伙伴。反正这次特朗普任命了一堆这样的人，连流氓政客都谈不上，都是泼皮无赖，你别说什么大棋局，他们根本连棋怎么走都不懂。但是这样的局面也是危险的，你如果认为他们只会打嘴炮，那就真的错了。
2021年特朗普大选失败，拒不承认大选结果，然后进入神志不清的癫狂状态，天天叫嚣着要打仗，国际局势非常紧张，民主党相当于发动了政变，直接剥夺了特朗普的军权，核按钮也成了摆设，以至于当时美国参谋长联席会议主席米利给某大国打了两次电话，说你们别听特朗普瞎咋呼，我们之间不可能打仗，真的有事情我会提前跟你们说的。米利为什么这么干？米利说这个货胆子又大又自私，从来不考虑任何规则，不按常理出牌，他要真发疯了，那就完犊子了。而特朗普在上一个任期被各种掣肘，所以这一次拿下两院，用人就一个标准，和他一样疯狂，对他唯命是从。特朗普经常说他是最爱和平的人，这是弥天大谎，他最擅长的就是极限施压，以小不大，他所谓的和平就是侵蚀你的国家利益，而你只要跪下，他就赐给你和平，即所谓的特朗普式的和平。所以真的要做好准备，美国随时都有可能狗急跳墙，特朗普重回白宫就会疯狂的各种变革。如果是在20年前，全球经济是增量市场，大家都有的钱挣，利益再分配也无所谓，但是今天整个西方经济都在衰退，彻底成为存量市场，美国举债度日，每年都是巨额亏空。在这种时候，特朗普让马斯克多吃一口，波音自然就会少吃一口，没有人甘心坐以待毙，必然会强力反弹。而特朗普一旦遭遇反弹，首先想到的大概率就是内部矛盾外部化，找一个敌人来树立自己的权威，甚至进入战时总统状态，像海格塞斯这样动不动就喊着和伊朗开战的人，最合他的胃口了。我们必须要做好应对狂风暴雨的准备，在这个时候最怕的就是如老胡那样的言论，蒙眼高呼中美不是敌人，把渴望和平写在脸上，把害怕打仗的标贴贴在身上。特朗普最喜欢的就是这样的人，美国很奇葩的，一直是文官主战，武官主和，因为美国的武官知道自己的家底，那是真打不赢，连个阿富汗都搞得一塌糊涂，美国还有什么资本去打仗？但是特朗普是敢于以小博大的人，敢于梭哈的人，敢于自杀一万杀敌一百的人，因为他赌的就是对方不敢还手。我之前说过，美国大选，闪崩还是自爆，如果是哈里斯当选，美国问题会越积越多，最终自爆。而特朗普当选，他必然开始作死瞎搞，带着虾兵蟹将向错误的方向一路狂奔，美国的各种深层次问题集中被引爆，就大概率有闪崩的可能。但我们也要接受新的挑战，做好应对狂风暴雨的准备。